一放大，别人全部跳跑了，结果你一个人也大不住。现在不是这样啊，黑皇跳大，对面所有人都要挨，基本上。那这样的话，这个黑皇的黑皇家跳的压迫力非常的大。不过因为跳刀陶石上没有，所以影魔也是放弃了跳刀，还不所以引刀，引刀也可以干可以啊，是吧？也可以引刀里面放大呀、啊，都可以。但引刀价格是要比跳刀要贵一点的，这个我们是不否认的。光哥继续在 farm， 这个我们说刀塔有三派啊、，F 派就是 farm 派 ，G 派 gank 派。这个 F 派代表人物就光哥 ，G 派代表人物就是这个 Vegas， 那么 P 派就是 Push。故事的话代表的我觉得应该是 SK 他们，他们很喜欢打速推，比如说这个日瓦日当年的这个陈打了几次速推啊。当然我们说 P 派是没有一个固定的阵容，因为没有人天天打速推，因为速推很好防的，如果你速推被人意识到阵容拿好的话，你是很难速推起来的。这边要抓两个后期，一个先手标，一个大定住两个人，不让你们走，哪里逃，网住，哎，往上跑 SP， 但下路幽鬼杀得很猛啊，直接把这个，哦呦哦呦，这个开始大，能赢压吗？好、哦，把他打死，漂亮！陈这个大再次救掉自己队友的小命啊！这边牛哥过来干什么呢？牛哥跟女王过来，别人在推塔了。SF 蓝很够，赢压清兵，陈的宝宝往左侧走，光哥继续打钱。但你再打钱能打出来一个双刀吗？1800的钱不错，很快打了1800了。继续拿你们外塔，拿完这个拿中路吗？好，一棍子抡上，这边不管你拆塔啊，我拆塔去，没肯一下往前走，标一个全部下走了，这塔应该是稳拿了哈，继续往左走来拿左边塔好了。那么我觉得比赛里面应该这个比赛应该允许 BD 外塔，现在的外塔基本上已经可以允许 BD 了，但是高塔还是不允许的，但是 ADC 里面允许高塔，除了你先知传送那种 BD 高塔，其他都可以。这边拿肉山，金币那边谁拿肉山好呢？虽然没有好的后期啊，狗还是可以的。最起码这个狗子发育很好，不在乎你的英雄是谁，在乎你发育好不好。你给这个龙十六级龙骑，你给他裸体光腚啊，照样是个菜鸟。好，准备拿中塔了，应该中路塔还被砸了几下。进一方只丢了一个外塔，还是最不该丢的，就是天台方最不该拿的这个外塔。左边的上塔，这边又突然杀到右边来打了。好，一个大定住女王，女王被沉默了，不能 blink 出来，上面来堵这个点，就是猜到你要往这 blink， 漂亮，赢压。为什么没有引压呢？陈的一标砸死了 PEG， nice， 那么可以直接推上去了。如果 DK 再不能发标的话，幽鬼来这边打下，幽鬼的散射还是没好，只有一个假腿裸，不是裸啊，只有一个单一个假腿的技能。哎，这个装备啊，过来一棍子夯了冰不少血，但这边有回复头巾，没可能支撑啊。好，直接上高地了要，这下赖的再不来可不行了，别人不跟你玩中猫猫了。A 塔支配了一个谁？是 Light 用支配头盔支配的，回来出了一个支配，而没有出其他的一个大弹，弹的不错、啊，这个大，不过弹幽鬼身上这个反弹伤害是很大的，一个大甩出来影魔，哎，幽鬼鞋没了，倒到这边，帕克在里面点死 SP， 女王被压回了家，这边直接给拆你高塔了 ，Light 还过来吗？只能被点走，点了一个陈大怪啊，别人不理你，继续来打钱，支配一个点一个，这也是龙骑对付，好、哦，就倒了。一下，哎呀，血不够耐啊，多出一个护腕可能就活了。这也是这种龙骑对付陈的一个固定打法，就是这两个装备。这波高地开了，基本没得打了，肯定没得打了。哎，抓三 D 啊，出来混迟早要还的。好，这边粘住幽鬼，小狗进来爽一爽，2300的血量开了这个，他本人也出了一个这个小斧子，1800血量，双护腕，一个标标中小狗，这个回家，这个也有 TP 可以考虑回家了，当然去打打远古也可以考虑啊，所以远古也不太寂寞了。好，那么路人王的第二届联赛也开始报名了，大家可以在 3w.dota.cc。来点击报名帖进入，现在我们开启了公开报名，你不需要任何的条件就可以报，当然如果你满足一些条件的话，可以提前晋级下面几轮啊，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公告，当然在 U9 的首页左边也有这个路人王联赛的报名帖，还它有一个链接啊，链接。那么路人王决赛也会在本周六晚上举行，那么届时呢将会决出第一届的路人王啊。我们说能够跟一些陌生队友
配合击败对手，虽然对手也比较陌生啊，我觉得这样就是是真的是一种就对团队的磨合的能力一种考验啊，就可以迅速成迅速融入团队。这个就好像我们说 NBA 里面有个化学反应，叫球员跟球员之间化学反应，就你比如说你把全明星队组起来未必能打得过比如说凯尔特人呀湖人呀马刺呀这样的强队是吧，化学反应这个非常重要，不是说对明星就可以赢的， DOTA 也是这样，你 R3D 是明星很多啊，这个 KSC 的明星是比你少一点，但是操你还是松松的，还是被连操两盘啊，毫无还手之力，没有一点让我看到希望，这是怎么回事呢？啊，这个就是化学反应的问题。没有最强的个人，只有最强的团队，是吧？标一个打工技。好，那么给问大家一个，问大家这个之前我们猜过一个笑话，就是 DOT 里面谁最适合给胸罩做广告，是吧？当时答案是屠夫啊，因为屠夫有沟。然后呢？后来很多人给我提，他说这个不行啊，这笑话现在过时了，这个发条也有沟啊，这个应该是发条啊。那我说一下，这个发条的沟是屠夫的沟长度的两倍，你说如果一个人的沟是正常人的两倍那么长，你说这个形状肯定不好看啊，肯定这个内衣也卖不出去了，所以说发条是不适合做这个广告的，是吧？这个我分析的非常有道理吧，如果大家有意见可以来讨论一下，为什么我这个分析的不对，我觉得我分析的是非常经得起推销的，是吧？那顺便给大家猜一个笑话，这个小何的这个老公是谁？小何的老公，大家猜一下，小何的老公是谁？给大家十秒钟时间猜，十秒钟猜不出来，我就要公布答案了。啊，这应该不难猜，因为大家已经猜过那个唐朝最便宜的妓女了，我估计猜这个应该不会很难。啊，好了，十秒钟了，公布答案。哦呀，这个又开大，我们等一下打完再公布答案吧。哪个是真的？我们看一下，还是只是为了开视野，只是为了开视野而已，应该是吓破了胆了。看有没有人抓自己，散失只差一配方了，不错呀。这边也差了很多眼睛哦，怕别人来压你们野区吗？好了，小何的老公是蜻蜓啊。至于为什么是蜻蜓呢？大家可以想一下。好了，我们继续来看比赛了。这边磕了一口瓶子。有鬼猫到这里，标一个开视野，这个标是可以开视野的。哦，陈阳住了，谁的羊刀？应该是 Park 的吧？哎 ，Park 应该没这么快出羊刀。我直接秒掉女王一套羊里面 ，Park 出羊刀，果然是。哎呀，陈也一个羊刀，没太注意陈的羊刀。陈这个杀这么多人 ，Park 的 farm 能力用陈也是丝毫不逊的。这个外塔也要被丢了，那么天天方彻底要被剥干净了，剥干净了。双羊刀已经来了，天天方呢没有一件像样装备，只有。跳刀，哎呀，跳刀牛哥，你是天方唯一的希望了。你在37分钟憋出了跳刀加秘法，我们还是恭喜你啊，恭喜你，终于没有万年这样。支配一个，再点一个嘛，直接被扬了，扬了牛，不让牛出技能，但好像打不死牛，还是能放个大，没有被一个 SF 大干掉了。Nice， 这边的 SP 已经倒了，幽鬼被弹死，一个 Killing Spray 啊，天台方呢是。天天方呢则是这个 Fading Spray 啊，这个送的很爽啊。好，天天方退出游戏，那么这场比赛恭喜 KSC 的再次蹂躏了 Rush 3D 啊。我们看一下这场比赛讲解，这场比赛牛哥是个悲剧，前期呢因为双技能走上了，还过早推掉对面的外塔，导致自己没有办法在自己优势路稳定的打钱，你过早破了别人，你就要这个就要为自己这个行为负责，你破掉别人一塔不能再深入打钱了。小狗呢这场比赛表现非常出色，前几次抓到了女王，那么陈呢是本场的 MVP， 这个我觉得毋庸置疑的，但是 SF 打得也不错，虽然几次顶压非常无厘头啊。那么天丹房悲剧男就是给了牛哥了。好了，各位再见，我是加菲，希望多多关注我的解说，多多关注最新的 DOTA 比赛，多多关注 3W DOTA.CC， 多多关注第二届路人网联赛。